上集说到把小龙虾放冰箱里会冬眠，难道真的冬眠了吗？好了，差不多快融化了，好像有动静了。龙虾放冰箱里还真的能冬眠。啥？把小龙虾放冰箱里面冻一晚上，第二天解冻了能复活？我可不信。正好隔壁老王送了我一些小龙虾，咱们挑一只来做一个实验，就你了。我刚才去查了一下啊，据说这个小龙虾生命力非常的顽强，它可以一直长，长成大龙虾，而且它们在臭水沟子里面都能生存。那今天咱就来测试一下，它们在冰水里面能不能生存。先把它搞进去，倒入生命之水。现在呢，我们就需要把它放进我的冰箱冷冻1个晚上。你们觉得第二天解冻了以后还能活吗？直接放进我的5手冰箱，咱们拭目以待。别忘了双击关注我，明天来看后续。